台中市设立的残疾预约制度，为了要讲究公平，结果最后有超过300万人次点击浏览，然后有近20000人预约成功，可是最后只有21剂的残疾哦。我们发现，在疫苗不足的状况之下，加上 Delta 病毒现在也入侵了台湾，所以整体市民施打的意愿都有上升哦。为了避免未来还是大批的民众会加入预约排队，或太多人在关注这个微量残疾的问题，也耗费社会成本，所以我们要停止预约功能，改成另外2种模式，造成不便也要跟市民致歉。一个是各快打站之间可以互相的调度疫苗，假设有个快打站已经打完了疫苗，产生零星残疾的问题，它可以调度给还没有施打完毕的快打站，可以来提升或补充疫苗，来提升整体的覆盖率跟疫苗的施打。那第二，如果是所有的快打站都打完了，还是有零星残疾的问题，我们就授权给快打站的指挥官，可以针对1到6类的造册人员来进行施打，最后要公布名单。为了打疫苗，民众拼了，连残疾都要抢。台中残疾预约网从开放开始一路瘫痪，为的就是想要在快打站能够施打，但每一个快打站的候补人数都将近500人。这边有531位民众预约登记，对，数量非常的多，真的没有夸张。根据最后的统计数字，网站开放8个小时，累积近300万人次的点击，甚至超过台中的总人口数共280万，但最后登记成功的只有近20000人，几率不到1%。不然你排到那么多，大家后面的人也遥遥无期啊，不知道有没有机会打到。那也没办法，因为大家都一定抢着要疫苗的啊，对不对？北医附设医院急诊重症的主任就曾经说过，有人估算人的一生当中有1/1的几率被雷打到，比中乐透还容易。现在登记抢残疾的几率跟被雷打到一样，但抢到名额只是入场券，用41处的快打站每站5剂的量来算，施打率仅仅只有1%。对我们这种要上班的人不是很方便，可能就只有整休假的时候有办法。民众想要打到残疾，还得在收到简讯之后30分钟之内到场，如果超过时间，不好意思，又得再重新来过，能不能？能抢到，只能看你被雷打到的机会高不高了。